我们来看一下今天两会的议程。人大方面上午会举行代表小组会议，审查预算报告。政经经济委员会将会审查“十三五”的规划纲要草案、计划报告和预算报告，并且提出审查报告的结果。下午呢，全国人大将会举行第二次全体会议，听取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张德江关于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工作的报告，听取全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李建国关于中华人民共和国慈善法草案的说明。政协方面呢，今天将会举行小组会议，分组讨论计划报告和预算报告。另外，全国政协新闻中心上午将会举行政协委员谈惠及民生、共享发展的记者会。